徐佳宁，1978年8月13日出生于黑龙江哈尔滨，中国内地女演员、歌手。2001年因在《粉红女郎》剧中扮演哈妹这一角色而为人所知。但是徐佳宁最广为人知的是，应该是与胡歌的一段恋情了。2004年，徐佳宁因拍摄电视剧《天下无双》时与胡歌相识。2006年2月正式确立恋人关系，但这段感情只持续了2年，两人于2008年和平分手。那时候的徐佳宁明眸皓齿，和胡歌真是一对情同玉女。如今9年时间过去了，徐佳宁什么样了呢？先看今年热播的《紫天记》里他的剧照。但是卸了妆之后，原镜里她是这样的，身材依旧曼妙似少女，但是近看她是这样的，皮肤松弛，满脸有光，真不敢让人相信。其实胡歌和薛佳凝两人算是分手后各自安好、互不打扰的典范了。胡歌谈到薛佳凝，总是说她真的很好，只能说两人没有缘分啊。